在车上我就说了，我说他他妈换的陈副长的，主要是过那个减速带，特别硬，特别硬啊！咯噔咯噔的。我带您试一圈，您坐副驾走。哦，这种感觉反正比较硬。明白。哎呦我去，你底盘什么时候修的？底盘没修过。没修过吗？这车我开不是一手。哦，我开过来之后有三四年了吧。行，下巴试出来了，底盘胶套肯定动过，特别那个大的，应该现在装的是便宜的。来，我跟你说，下边那大胶套副厂的，来搬不动，应该啥样啊？我给你看啊，你来看一眼这个，看瞧稳就行啊。一下就看明白了啊。也就是说，刚才在车上我就说了，我说他他妈换的陈副长的，副长的连这个都得换，就是因为这个当时他换了个总成，换了个副厂的。行，看上面的胶套，我去，来能看见吗？能，它拉了，这是上面的胶套，然后这上面呢有两个平杆胶套在这儿呢，这个位置，前面的胶套除了那几个胶套以外，这儿有两个胶套，前面就完事了。后边看一眼，来后边的胶套，你说一声，这次规制还是你先开着，回头再说这个。一块弄，一块弄啊！来，我跟你说，一共有几个？下边呢，一共是俩，两边呢是4个，跟前面一模一样。上面呢，上面一共也是俩，一共全部是8个。就是用这个，还用那个的问题，区别大嘛？这个的特别多。里边介绍这个比较多。对，就是用这个的特别多，区别再大也比前面那个好的多得多。因为前面这个它连猫头鹰的都不是，这车配套的本来就是猫头鹰。行，那就换那个。有猫头鹰了啊？OK， 弄吧。这个对我一样，这个对我一样。所以正常这种坎儿就正常过，对，一下就能试出来。这正常加油，一点不用松，完了吧？对，立马就是俩车。